小云，你自己醒一醒好不好？他那天跟那个女生在一起，因为刚才在你们的对话当中，他已经明确回答了，他说我那个时候我被诱惑了，我没有控制住我自己，他已经明确回答了。话锋转到你这边的时候，你是基于亲情，基于感恩，基于过往，而不是他合适。所以事实上，你电话号码里面的信用卡也好，10086也好，借记卡也好，这些所谓的女生们，她们存在就是因为你并不够爱她。所以当一段不合适的感情出现的时候，我认为应该结束。祝福你们。好，谢谢左岩老师。来，陆琪老师。小云，我更认为两个人的亲密关系中应该是打磨而不是改造。如果你发现一个人需要改造的时候，可能这个人是你选错了。因为你是一个很独立的女性，我非常的希望你不要做出一副我受了欺负你很对不起我的样子。自由选择是恋爱的基础，珍惜自由选择的机会，去找一个对的人，去找一个只需要打磨就可以在一起的人，而不去改造人，去做一个恋人，而不是去做一个母系的恋人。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谢谢老师。来，严老师。我先说小云啊，其实你不用哭，我觉得你没有你自己认为的那么痛苦，只是想要而不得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今天看似生活已经风平浪静了，他似乎有点浪子回头了，想要跟你好好过日子了，你并没有更高兴啊。你只不过是别人都说哇，这个小伙子现在不错了，也关心你了，可以适合能够在一起，而你自己对他的感觉呢？我觉得这一刻你的心里是淡的，即便当初你认为很爱他的时候，那个也不是爱，只是浓的想要占有，这不是爱情的本来面目。我觉得你今天来到我们这里非常好，因为可能经过这一次互相的道白，你会更了解我心中对他的爱到底浓度有多少。我认为很淡。小伙子，我看本子上说你31岁是吗？对。但其实你现在的生活状态是并不特别稳定，你不要说当初是因为有诱惑所以跟别的女孩多来往了，并没有什么实质的背叛，是因为那个时候你还心怀侥幸啊，你觉得我还有更好的奔头，我可能还有更好的女人能够陪伴着我。
经过这两年多，你发现了，其实自己就那么回事儿，也就这个傻丫头愿意跟着你，三十而立，该成家了，所以找个她吧。但这也不是你本来的样子，你并没有那么爱她，甚至没有那么喜欢她，你只是觉得在这个阶段，你能驾驭她，所以一场没有爱而结合在一起的恋人关系，你们不过是彼此在自我的利用这份感受而已。我倒是觉得年轻人啊，我们错过一场不是真正属于自己的情感，这不叫错过。你不要拖着他了，放过彼此，放过自己，去寻找属于自己的幸福吧。谢谢。好，谢谢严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很多人都想做贤妻良母，包括你也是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贤妻良母不是你这样的，贤妻良母应该是开心的，充满正能量的，给生活能够带来阳光的。但是你看你那张脸，阴云密布。贤妻良母的贤是生活的智慧，良是良好的心理素质和品质。但是有那些像你这样想要做贤妻良母这样的女人，其实是为了所谓的道德和别人的嘴在活着的。你并不了解贤妻良母的真正意义，你用别人的嘴，用所谓的道德，用所谓的贤妻良母的形式来绑架自己，然后再用这样的方式来绑架他。其实你自己也不喜欢，你也过得痛苦。没有一个贤妻良母会过到最后失去自己，你就失去了自己。对。所以你为什么不过得开心一点，过得自由一些？如果一段感情是本来是没有希望的，是通过自己来忍受，同时又通过来绑架别人来维持一段所谓的你认为的传统家庭，这样的家庭是不会有幸福的。你应该放开自己。有一些女人就是这样，她把日子过得非常的愁苦，十几年二十年以后可能才发生的事情，她要早日的提上议程，并且把那称之为所谓的家庭责任感，但其实只能够给家庭带来负能量。所以不要自我绑架。对于男生来说，不忠当然是不对的，但是不开心就应该告诉他，我要的不是这样的生活。就像刚才主持人所说的，你所做的一切是为了赎罪吗？你所做的一切是为了得到他的认可吗？你错了，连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连他自己都知道这一套标准对于他自己来说很痛苦，那再到把这套标准再运用在你身上，你被转而又绑架了一次。其实到头来你们两人都会发现，我们彼此过了这么久，越过越沉重，越过越呆板，而没有真正的快乐。一个男人，如果你跟自己的女朋友说，我真的不喜欢你拉这个脸，我喜欢那种能够给我带来阳光，带来温柔，同时给我带来一些生活快乐的女生，你能不能像她那样？如果你不能这样，那我只有离开你。虽然你认为你可能是真正的一个贤妻良母，但是我不快乐。你应该说真话，你们俩都过得太累了。